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今天小编给大家带来一首非常好听的歌曲，新三首，首是杨钰莹原唱的一首歌曲。杨钰莹甜美的歌声让很多人喜欢，听得欢快悦耳，受到很多人喜欢，又被朱时文翻唱了。朱时文是一位普普通通的农民，观众看到了中国人骨子里的一种本分、朴实、善良、勤俭和他和媳妇的相处，看到他是一个有社会的家庭责任担当的人，绝不是一个可以被商业演出和利益所迷惑的人，因此才受到这么多人的喜爱和支持。朱时文首次带媳妇登台，一开口全场都沸腾了。我俩心牵引，爱情长相守，我俩手牵手，欢喜暖心头，我俩手牵手，黄土变成金，心相约，心相依，幸福要奔头，心心心相印，手手手牵手，你靠我来我靠你，一步一步朝前走，心相印，手牵手，爱情的道路铺满吉祥。哦，天长地久共白头，共白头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小伙伴别忘了关注和转发哦，拜拜。